张庭瑚好大的胆子敢发战帖要跟何润东压手吧。TVBS 翻墙的记忆即将于本周六三分之三晚上十点首播，导演何润东一改暖男形象，化身充满泥样背景的俗辣高中老师高毅，他被分配到全校师生敬而远之的问题班级209班的班导师，对于那些霸凌、作弊等潜在的校园问题处之漠然，甚至坐视不管，原因是只想混口饭吃，保住饭碗就好。如此消极的诠释对于何润东来说是全新尝试。但从高毅的眼神中，不管是的原因却不是得过且过这般单纯，背后隐藏的重要原因也将随着剧情推进而一层层揭秘。何润东也成功将高毅从首集开始就塑造出不凡的神秘色彩。剧中邀请到新生代演员吴念轩、张庭瑚分别饰演210班的老 K 与209班的易峰，两人各自是班上拥有一番势力的扛把子，老 K 是喜欢带头耍坏的公子哥，易峰酷爱耍痞却又充满义气，对于新来的老师高毅充满敌意。张庭瑚还下战帖跟何润东 PK 压手吧。张庭瑚笑说，在正式拍摄前，他和 P 导特地先比划一场，他认真使出全力，没想到 P 导和润东只是随便使一点力就秒压张庭瑚，还不可思议地问，你就这样就这样，惊讶到连说两次。张庭瑚发自内心地说，P 导的肌肉太大块了，我真的不是对手。对于何润东结实的肌肉赞叹不已。此外，剧中与何润东配对的杨晴，在翻墙的记忆中饰演霸气女警江雨欣，有不少武打动作，更不惜变装辣妹，戴假发潜入夜店查案。杨晴回忆当时那场戏必须光住脚丫奔跑，何润东还贴心提醒他，记得在丝袜里塞卫生纸在脚底板，这样跑步才不会受伤。可见何润东戏里虽是俗辣老师，在戏外还是暖男一枚。江雨欣之后会与高毅发展出一段感人又揪心的爱情。We'll be right back.